前段时间在网上看到这样一幕，房间里一片狼藉，家里却只有即将临盆的女人，一边挺着孕肚，一边拿着扫把收拾。坐在旁边玩手机的男人就像没看见一样，自顾自地打游戏。女人要他帮衬一下，男人却撇着嘴，不耐烦地走了出去。你有没有注意到，越来越多的家庭都出现了这种畸形现象？男人成了家里的巨婴，而女人被逼得越发强大。一个家庭最大的悲哀就是只有一个人在受累。看到一组调查数据，有超过 55.8% 的家庭认为妈妈是育儿的主力，而认为爸爸陪伴较多的家庭只占 12.6%。多少人的婚姻是一个人在苦苦支撑？男人下班一回家就往沙发上一瘫，女人则大包大揽承担一切，到最后受苦受累的只有妻子，丈夫却理所当然地享受着一切。网球冠军李娜在节目《女人30加》里说过，感觉我养了3个孩子，疫情期间全家一天24小时待在一起，她要操持一切，每天忙着做饭做家务，经常手忙脚乱。2个孩子在客厅哭喊打闹，一个接一个的喊妈妈，她分身乏术，恨不能有3头6臂。丈夫江山却坐在沙发上，翘着2郎腿悠闲地玩手机。李娜恨不得提着刀冲出厨房，却还是按捺着性子提醒江山，有些事情妈妈可以做的，其实爸爸也可以帮忙的。江山特别从容地抬起头，对孩子说了一句：对，听妈妈的话，然后继续心安理得地玩手机。作家苏秦曾说，女人身上所有的焦虑和戾气都是被亏待出来的。婚姻中最可怕的就是把曾经的少女逼成了恶妇，钱她能赚，孩子她自己能养，家也全靠她苦苦支撑，到头来苦没少吃，罪也没少受，一颗心也被蹉跎的伤痕累累。网友柠檬说，他真的特别希望爸爸妈妈能离婚。在他的印象中，家里一直是妈妈在操持，妈妈不仅要洗衣做饭接孩子，还要打工赚钱养全家，而爸爸什么事也不做，整天就是睡懒觉、打麻将、刷视频。有次眼看就要开学了，但学费还差一大截，爸爸像个没事人一样，每天照样出去砍大山、打麻将。是妈妈在工地上打了一个星期的零工，才勉强凑齐了学费。所以妈妈常对他说的一句话是，以后一定要嫁给一个上进的男人，不要像我一样。婚姻不幸福，婚姻最大的痛就是为了扛起整个家。当了妈的女人只能事业家庭两手抓，明明是2个人的家，却只有1个人在操劳。网上有个说法，中国女性有4大惨，当妈是择偶，保姆是妻子，丧偶是育儿，守寡是婚姻。自从结了婚，女人就成了佣人，成了操持一切大小事的老妈子，处处忍让，处处受气。当他们想要挣脱一切，为自己活一次的时候，就会有很多双手将他们重新按下去。于是他们在婚姻中只能孤军奋战，一个人撑起一个家。曾在知乎上看到一位丈夫的求助，我白天上班，老婆晚上起来喂奶还要喊我起来陪着，这是什么心态？他满腹委屈，几次把我弄醒，叫我起来陪着孩子，晚上吃奶频繁，我确实心烦。你看，这种只会享受婚姻红利的巨婴，遇事只知道喊老婆，一旦让他做些什么就推三阻四。婚姻最难熬的无疑是男人只会缺席。前2天重温了我本芬芳这本书，才明白惠才的悲剧是从嫁给吕医师开始的。当时惠才要被下放到乡下，吕主动提出跟自己结婚，就可以送惠才去上学。婚后她才知道丈夫是个双面人，待外人热情大方，唯独对惠才冷若冰霜。怀孕时惠才肚子大到弯不了腰，让吕帮忙倒一下洗脚水，他不肯，原因竟是不想让妻子娇生惯养。月子里他带孩子、做饭、做家务，有一天没能按时做好饭，吕直接把正在做饭的锅掀了。这种细碎的伤害在婚姻里不断上演，直至惠才的心越来越冷，她这才不再对丈夫抱有任何期待，决定靠自己撑起这个家。她一边做零工，一边带3个孩子，里里外外的忙活，而吕就像个隐形人一样。画家刘墉说，许多爸爸在孩子图画里没有手，为什么？因为在孩子记忆里，爸爸像一团影子，总是抓不住。每个不幸的家庭背后
都有个隐形的父系，他们在家庭中习惯性缺席，心里装的更多是自己，而不是妻子和孩子。家务活不会主动参与，教育孩子交给妻子来做，自己乐享其成，理所当然地享受对方的付出。当家庭中的付出越发不对等，母亲的身心也备受摧残时，这段婚姻也就走到了尽头。之前看过一个热搜，上海的吴女士和老公列了一份做家务的清单，清单上明确了各自的分工，比如打扫房间，男方承包厨卫、阳台，女方承包客厅、卧室。带娃方面，两人要轮流接送孩子，辅导孩子作业。吴女士说，过去老公工作忙，家里的家务活都堆给自己，自从老公换了份比较清闲的工作后，她就列了这份清单。现在老公不仅主动承担了绝大多数活，而且老婆加班，他也会提前做好饭。过年的时候，吴女士特地买了部新手机，奖励老公1年的辛勤劳动。夫妻间的感情越来越好，连带着各自的事业都有所上升。有句话说，家庭中鸡飞狗跳与和谐幸福之间，只隔着一个男人。一个家庭只要男人不缺席，夫妻自会相处和睦，整个家也就越发兴旺。读者西米分享过自己的故事，刚生完孩子，老公就亲自伺候她坐月子，一连做了1个月营养餐，不仅注重营养搭配，而且餐餐都不重样，月子中的宝宝都是他来带。为了让西米恢复身体，换尿布、喂奶粉、洗衣服这些事他都承包了，半夜哄睡也是他来做，从来不让西米插手。只有一下班回家，老公就开始做饭打扫家务，而且她老公从来不觉得自己做这些多么厉害，而是觉得这是自己应该做的。每当西米跟母婴群里的妈妈们聊天，大家都很羡慕她有这样的老公。你看，婚姻是2个人的电影，而非1个人的独角戏，各自扮演好自己的角色，才能共同演好婚姻这出戏。就像电视剧《少年派》中的一句台词，夫妻之间就是你累了，我背你一程；我累了，你背我走一程。背累了还能换个肩膀，替你扛一回，家人间只有彼此分担，才能同舟共济，平稳穿越生活的大风大浪。经济学家薛兆丰曾说，婚姻就像合伙办企业，如果一方偷奸耍滑，只靠一方苦苦支撑，企业迟早会破产拆伙。好的家庭永远离不开每个家人的守护。当大家相互包容，一同用心经营一个家时，便是一个家庭最圆满的模样。点个赞吧，与朋友们共勉。